共高层会议现重大变化，王沪宁破例未发言。五年一度的全国组织工作会议昨日在北京落幕，与2013年6月底的上次会议相比，会议规格基本一样，也是由习近平做主旨讲话出席的政治局常委，也是两人及书记处常务书记和中纪委书记两次会议，都由中组部长做总结讲话，但今年的会议还是有多个重大变化坐席，反映政治局委员地位降。一是会场坐席不一样，上次会议出席的政治局委员和书记处书记都与习近平及政治局常委同坐主席台，今年这些人通通坐到台下去了，台上只有席。两名常委及中组部长陈希四人反映近五年来政治局委员地位有所下降，除中央全会及两会外，多数会议都坐台下。二是出席者身份不同，五年前与会的主要是地方省区市组织部长、中央和国家机关各部委人事司局长、中央国企和高校党委党组分管人事的负责人等。今次会议则各地一把手基本到齐，仅海南省委书记刘赐贵缺席，由省长沈晓明代表出席。但日前副总理韩正视察海南时，刘曾在部分场合露面，显示他人在海南但仍未病愈，这种变化彰显了习近平的地位与五年前相比不可同日而语。习更直言，党中央必须有定于一尊一锤定音的权威，王沪宁无发言证，陈希揽人事权。三是中组部长地位变化上，次会议除席讲话外，专责党务的书记处书记刘云山亦有讲话，时任中组部长赵乐际在总结时将习与刘的讲话相提并论，要求学习贯彻，但今次会上取代刘云山的王沪宁并无发言做总结的中组部长陈希只要求贯彻落实习近平党建和组工思想，这一变化再次证实王沪宁在组织方面没有话语权，陈希独揽人事权，直接向习负责。第四也是最重要的变化是习五年前的讲话重点强调需要科学有效的选人用人机制，坚决制止简单以票取人的做法，再也不能简单以国内生产总值增长率来论英雄了，明显是对前中组部长李元朝海选制度的破。今次则在讲话中确立了新时代的组织路线，即着力培养忠诚干净担当的高素质干部，坚持德才兼备，以德为先，任人为贤，还再一次明确提出各地区各部门要着眼近期需求和长远战略需要，培养选拔一定数量规模的优秀年轻干部，明显是为建立新的接班团队定规矩的力。